同学们，大家好，欢迎大家观看由 SUPINFO 提供的 MOOC 公开课程。今天我为大家带来的是 Photoshop 基础的第八讲。在学习本次课的内容之前，我们依旧对上次课的内容进行一下回顾。在上次的课程中，我为大家介绍了图层混合模式，使用油漆桶工具、渐变工具，制作了一朵绚丽的小花。在本次的课程中，我将为大家介绍一种 Photoshop 艺术字“火焰字”的制作方法。制作火焰字需要使用我们之前的课程中学习到的知识，包括蒙版、通道、修改图层样式、更改混合模式等等。当然，制作火焰字的方法多种多样，我今天为大家介绍的只是其中的一种。第一步，新建文件。建立一个背景色为黑色的画布，在这里我选择的画布大小为650×400像素。打开 Photoshop CS6 的这款软件，文件新建，设置宽度为650像素，高度为400像素，背景内容为白色，我们将来要为它添加为黑色。选择油漆桶工具，将背景色设置为黑色。第二步，选择文字工具，输入想要的文字。返回到软件界面，选择工具栏中的文字工具，输入横排文字，画出一个选区，输入想要的文字。由于文字的颜色是黑色，和背景颜色相同，所以在这里并不明显，可以将其更改为白色，将文字变大。在设置完文字的样式和大小之后，第三步需要做的是复制文字图层并隐藏原文字图层。第三步的目的是为了在后续的操作中更快地获取文字选区。这图层只需要摁住图层，并将其拖拽至新建图层的按钮上，得到文字的副本，隐藏原文字图层。第四步需要修改文字副本图层的图层样式，以便使文字具有类似金属的效果。要找到 SUPINFO 副本的这个图层，双击打开图层样式选项卡，勾选斜面和浮雕，将深度设置为19%，大小设置为13像素。两个不透明度均设置为100%，然后更改其光泽等高线，选择默认值的最后一个，锯齿一，然后勾选等高线，将光泽等高线设置为环形。单击确定，就可以得到一个有近似于金属效果的文字效果。第五步是设置文字中心位置的效果，只需要为文字选区添加收缩量，然后再添加图层蒙版即可。在进行第五步操作之前，需要先建立一个新图层，然后摁住 Shift 键，选择 SUPINFO 副本图层，摁 Ctrl 加 E 进行图层的合并，然后摁住键盘上的 Ctrl 键，单击 SUPINFO 的图像，调出选区，在菜单栏中单击选择修改收缩，设置收缩量为4像素，单击确定。之后为图层一添加一个蒙版，这样第五步就完成了。
完成第五步后，第六步是为了设置文字边缘。先按住 Ctrl 和图像键调出文字的选区，选择通道，添加一个新的通道，将前景色设置为白色，向选区内添加白色。第七步，将图像的高斯模糊半径设置为四像素。先取消选区，然后单击菜单栏中的滤镜，模糊，高斯模糊，将模糊半径设置为四像素，确定。设置完高斯模糊后，需要按住 Ctrl+M 调整曲线，得到有白边的文字选区。按住 Ctrl+M 调整图像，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多加几个节点。以达到最好的效果。修改图线没有一个固定的要求，只要能够达到自己想要的效果即可。点击确定。然后我们需要在通道里面选择 RGB 颜色，但是可以看到现在通道里只有灰色图层一蒙版和我们刚才设置的一个新建通道，这是由于图像的模式所造成的。我们需要在菜单栏中单击图像模式来更改这个图像的模式，选择 RGB 颜色不平和，这样就可以看到通道中多了 RGB 红、绿、蓝三个通道，勾选 RGB 颜色通道。第十步，需要新建一个白色图层的选区，以完成文字表面质感的制作。按住 Ctrl 键，选择 RGB 通道，再入选区，在图层中新建一个图层，填充白色。然后需要注意的是，要将新建的图层置于图层一的下方，取消选区就可以看到效果了。在本次的课程中，我们完成了火焰字表面质感的制作。下次的课程及 Photoshop 基础的第九讲，我将继续带领大家制作火焰字。课后，希望同学们可以了解火焰字的制作过程，完成对本次课所学习内容的练习。以上就是我们 Photoshop 基础第八讲的全部内容了，谢谢大家，我们下次课再见。